大家好，我是 Q 的寿司部主管阿安，你好。暂时用了这部制冰机大概八个月左右。我们需要制冰机的原因，因为我们主要是卖刺身为主的，所以我们做个刺身冰盘都会需要用到制冰机来冰个冰底。我们用这款的制冰机和外面不同的地方，就是这个制冰机的冰是比较大粒一点，而且保持温度比较持久一点，即是没那么快水这样的。至于坊间用的制冰机是会比较容易融化，而且保持到没那么久。未使用这部制冰机之前，我们发现其他牌子的制冰机会比较大部，散热比较慢，而且比较燥的。我最喜欢这部制冰机的功能有五点的。一嚟佢就比较快啦，二嚟冰粒比较完整，第三咧佢散热咧速度比较快啲嘅，同埋咧佢就比较细部啦，同埋冇咁燥嘅。最中意部机细部咧，点解？因为公司个面积问题啦，同埋咧佢就真系比较方便啲。